就是说金，就是说金，金是一个力，我这样放着，我用金力，我用金出来，金出来是一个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金出来，你看肌肉松的，你们来摸，肌肉松的，可是我的金的力量出来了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再下一个阶段，我把金的力，金也放掉。你看，金也放掉。你摸我这个筋，我现在这个筋是出来的，是不是这样？对。接下来我把筋也放，哎呦，力量一样在，我肌肉跟筋通通放掉，力量是不是还在？啊？还在。因为它原来上面就有力嘛，我不要重力嘛。你看是力量是不是？力量是不是比刚才大？比刚才重，那个筋没有抓反而更重，这真的很恐怖。因为你已经练，它里面就有。而且你会觉得有个东西一直要找你，你知道吗？找方向哦。你好，几个好，肌肉力是这个，肌肉力是不是这样子？我用这个力，这个是肌肉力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第二，肌肉放掉，筋出来，筋的力是不是这样？你看，筋的力是不是这样子？这个筋嘛，是不是这个筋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这个筋嘛。出来，这个是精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第三个阶段，精也放掉，精也放掉，懂不懂？更重，不懂。现在是休息吧。精也放，你看，精也放掉这个地方，有没有？这个是不是变成由上往下的力？没有啊，我可以往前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力从哪里来？力就从你练的力，因为它本身就蕴藏的力。蕴藏的力量，老师这算自然力，对，就是说你那个，也不是练的，好像那个弓嘛，那个弓的弦，是不是？弓如果是一个松的东西，你永远不会有那个力，是不是？可是它本身具备弹性了，它本身具备弹性了以后，你再怎么弄它都有力嘛，可是松还是有力。因为它已经具备了力，加之不力，这样懂吗？啊？加之不力，我没加，不是那个什么都没有啊，那个 form 的力吗？不是，哇，不是架构，我这样放，我就算是这样放的嘛，我这样放的，肌肉力是这个，精力是这个。这个是精力，你摸这边，这个精，这是精力，是这样子，我都放了，啊，肌肉力、精力通通放掉，啊，这就没办法接地心了，还是很重，听不懂？这所有神秘的力量是什么？听不懂？我这第三个力量，这个力量，你说这个力量是什么？练出来的，我不知道，它里面具备的。就是那个质量改变，我也要把质量变了，你要第一二三选掉，三，三是这个里面，二是这个里面，二是这个里面，有没有？很明显嘛，精力出来，精力我可以，我光是手这一段的精力，加上腰上的精力，加上腿上的精力，有没有？它可以这样子啊，越来越大，我通通放掉，是不是比二大？史诗的力？什么？就史诗不是都特别重吗？史诗是什么？史诗是什么？